各位好，这里是凤凰全球连线，我是李科夫。关注持续的新冠病毒的疫情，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2月10号来到北京的医院和社区视察新冠肺炎的防治情况。他通过视频连线武汉，听取中央指导组的工作汇报。而应对新冠肺炎疫情的超长春节假期结束，内地大多数地区在周一迎来复工和复产。国务院9号印发通知，要求各地按照科学、合理、适度、管用的原则制定针对性措施，切实复工复产，做好疫情防控工作。而在疫情方面，各地确诊的数字还在上升，截至周一，累计确诊病例超过4万例。那么从2月9号开始，武汉市全程1天2次以喷洒消毒剂的方式集中消毒。除了已经建设完成的火神山和雷神山医院之外，更多的集中患者收治点也在组建之中。今晚的凤凰全球连线武汉现场，凤凰卫视特派记者罗宇明；北京现场，凤凰卫视驻北京记者霍伟伟以及中国人民大学文跃然教授一起来关注疫情仍在持续复工之后各地防治新冠肺炎的最新情况。我们先来看雾上如的主总报道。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疫情持续，截至10号，中国确诊病例累计超过4万例，死亡病例增至909例，累计治愈出院病例超过3300例。而全国除湖北以外地区的单日新增确诊病例就连降6天，9号确诊病例较3号的高位数字下降50%。数据喜忧参半，但疫情拐点却仍未明显来到。未来社区以及家庭聚集性疫情防控仍是重点。中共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中央军委主席习近平10号就到北京朝阳区安华里社区，了解基层一线疫情群防群控、居民生活物资供应情况。应对新冠疫情的超长春节假期将陆续结束。10号，内地多地迎来复工复产。7号到10号是人员返程小高峰，多家快递公司又表示今天起全面复工。随着人员物品的流动性增强，疫情防控又一阶段提出新的挑战。除了落实疫情防控，还要有序复工复产，保障物资供应。据我们监测，截至到2月7日，全国口罩生产企业按产能测算的复工率呢，已经达到73%。全国重点监测的粮食生产加工企业的复工率已达94.6%。商务部表示，对疫情较不严重的地区，要适当扩大多业态的经营范围开业，不能搞一刀切一关了之。在浙江，省内企业可分类分批次复工复产。北京返工的员工表示，企业采取内部加强消毒、引入轮班制等方法弹性工作。上海在一级响应期间，对在上海没有居住地、没有明确工作的人员，原则上加强劝返力度，暂缓入户。对涉及疫情防控、事关民生、城市运作和民众生活必需的企业，则优先保障复工，鼓励错峰上下班，不开中央空调。上海轨道交通已经设置248个测温点，公交线路测温点达到370个，进一步加强车辆消毒与测温工作。在广州，全市公交10号也开始逐步恢复日常运营。深圳据报，要求富士康复工复产需符合8大条件，包括必须每日为每位员工准备至少1个口罩、预留消毒物品等物资。国家发改委经贸司表示，在疫情严重的地区，则仍要集中精力抓好疫情防控工作。继武汉、孝感、黄冈等重灾3城后，随州、荆州与襄阳的确诊病例也在10号清晨突破1000例。湖北疫情整体状况并没有减缓趋向。自8号开始，中央要求湖北各区扩大对病毒患者与疑似病例的集中隔离管理，应收尽收，不漏一人。湖北疫情防控还面临哪些问题？多地复工复产面临怎样挑战？企业社区防控还有哪些举措？谁放纵，谁就是对病毒的放纵。疫情之下，没有人能够置身事外。既然无法选择，就让我们沉着冷静地应对。我们首先连线正在武汉的本台特派记者罗宇明。宇明，可以说现在武汉是全国人民乃至全世界聚焦的焦点。那么前一段时间，床位极其紧缺，医疗资源十分紧张的情况是否有所改变？现在确诊的病例能否做到入院治疗？是的，其实刚刚我们也看到了这个应收尽收的这样一个措施，现在是非常的强硬的，而且这两天我们明显看到政策的调整它的速度，以及我们拓展各种医疗资源的速度和效率是急剧的在提高。其实可以说呢，就在前几天我们还在不断的在反映呼吁，而且各方的基层其实也在反映一个问题，就是出现这种堰塞湖状态，就是我们的患者
我们出台了政策，我们拓展了医疗资源了，火神山雷神山建起来了，方舱医院也在弄呢，但是仍然出现这种疑似的患者，他没有办法进到这个酒店收治，这个隔离点，很多的人要必须要送到医院收治，但是还是没有床位，这个困局哈。但是很明显的，这两天呢，有更多的高效的措施所出台，比如说我们的方舱医院现在有部分哈已经是满舱收治了，我们今天是去到了这个武汉的武展中心，已经收治了满舱1600位的这个患者。那么另外呢，这个紧急的也是拓展了一些民办的医院，有两家是在昨天晚上我们收到通知哈，连夜被征收为这个定点收治的医院，而且呢，很多的武汉的高校也是被紧急的征收为了这个定点收治点。那么这个高校的这个利用呢，其实我们看到哈，就是可能在其他的这个定点医院的拓展，包括方舱医院的拓展之外，又迅速做了一个调整，因为其实武汉的高校资源非常的丰富，那么高校呢在放假或者延迟放假这个状态当中，它非常适合来作为这个定点的医院收治的医院哈，收治轻症患者，因为它所有的设施都是就是现成的，比如说它的宿舍啊、洗手间啊，对吧，它的这些的很多的体育馆啊，所以它不用临时再去建，所以这是最快的。那我们从这种措施的非常突然的一个转变，虽然大家会有点觉得说很仓促啊，但是其实它是往去针对一些我们现在迫在眉睫的一些问题呢，及时的做出调整，所以这个是让我们看到了希望的。是的，我们期待更多的好消息的到来。宇明还想问你一下，武汉市目前还没有复工，虽然全国大多数地方已经复工啊，目前全程正在进行消毒，对于这样的情况，你在当地有什么最新的观察？是的，确实是，其实现在武汉是不具备复工的条件的，其实还我认为还需要很长的一段时间，因为现在首先还要解决我们的传染源能否得到控制，也就是刚才我们讨论这个问题哈，我们其实还有很多的基本上可能确诊的患者，疑似的患者，他是在已经是还在坊间还在社区里面流动，其实我们首要还是要解决这个问题。而且今天我们也看到，就是说有一些医学上面的判断的一些调整，像金银潭医院的院长今天讲到两个重点我们要关注的，一个呢是这个确诊的标准不会再强调是必须要是这个核酸检测，因为其实临床很多我发现已经证明了，就是 CT 检测的肺部的影像以及他的症状已经是跟这个确诊的患者呢雷同类似的话，基本上他就是确诊了，所以这个条件是非常重要的。另外呢，明确了出院的这个规范，所以这也就可以说明呢，明确了出院规范之后呢，很多的患者那么他就可以有条件出院了，那么他就可以腾出更多的床位。全程大消毒也是从昨天开始的，那么就每天有2次的这个大消毒，所有的地方无死角的这样一个消毒，其实各方面都在配合一起在控制这个疫情的这个蔓延。好的，谢谢宇明。看来这个确诊标准的改变不再依据这个核酸是否呈阳性，而是依据 CT 扫描来判断，会引起这个数据的变化，我们也将密切关注事情的进展。我们下面再来连线正在北京的霍伟。那么霍伟，相比武汉，北京的情况当然是轻微很多但是北京作为中国首都，现在正迎来全国各地的返乡潮这个返工潮哈可以说北京的复工已经开始了，今天是复工的第一天，你有什么观察？好的，科夫，跟上海以及广州等一些大城市一样，北京也是从今天正式的开始复工，但是这个复工的比例并不是很高。从几个主观的感受来说吧，第一个就是关于餐厅的，因为我们知道员工返回之后要上班，尤其是一些写字楼比较集中的地方来说的话，我们午餐的时候都能看到大批的员工进行集体外出就餐的这种情况，但是到目前为止我们看到包括是国贸啊以及金融街等等的一些区域，大部分的餐厅目前都是没有开业的一种状况。
状况，开业的餐厅是非常少之又少，午饭时间也是很少能看到一些人员工作人员外出就餐这种状况，这就反映出了复工的比例并不是很高。第二个主观感受也就是交通系统的一些感受，我们是在大年初二就已经返回到北京开始工作了，在过去几天确实能够感受到北京路面的一些交通车辆是在不断的增多，但是这个增幅还是非常之小。到今天来说的话，车辆确实与前两天有一个大幅的增长，但是并没有出现比较拥堵的状况，即使在早高峰的时候，也是在整个北京城内也是非常有限的几个拥堵点出现了稍微的一些拥堵。而量化的一些数据，今天是北京地铁方面给出了一个量化的数据，在早高峰比较集中的时段，反的客流量的数字只有过去早高峰时段的10%。加上路面的一个情况以及地铁的整个数据来看，其实北京现在的复工情况还不足10%，这是一个比较现的状况。我们今天也采访了一些企业，包括员工方面，他们目前即使是复工，采取的主要是两种方式，第一种方式也就是网络办公，居家办公是比较多的，而第二种方式就是轮班的形式，也就是必须到办公室去的只有一部分人轮班到工作单位去，这样一种方式来进行复工。下一步逐渐复工的过程当中，我们还需要持续跟进这个速度到底会是怎样的，客服。好的，谢谢伟伟。我们再来请教一下在北京的文月然教授。我们知道像北京一样，全国大多数地方在今天星期一迎来复工日，其实我们在之前听到一种说法，就是可能疫情会在元宵节左右迎来一个拐点，但是目前我们并没有看到拐点的出现，因为确诊数字还在上升，而确诊的标准也在变化。那么为什么在疫情拐点没有出现的情况下，破工这个复工有其紧迫性的存在？主持人好，那个就是现在那个复工当然是非常迫切的，可以从三个角度去说的。第一个就是如果推迟一天复工，或者是推迟这个10天复工，推迟20天复工，它会给我们整个国家的经济带来一个多大的损失？我简单的算了一笔账，我们2019年全国的 GDP 差不多是100万亿，然后每一天的 GDP 呢就是2700亿，也就是我们迟开工一天呢，国家的 GDP 的损失其实就会有这个2700亿之巨。这个和2003年的时候相比，情况是完全不同的。那个时候的 GDP 只有20-30亿，我没有具体去看这个数据，但是那个时候的 GDP 是要小很多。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就是如果复工推迟或者是迟迟不能复工的话呢，它对企业的压力其实是挺大，特别是对那个中小微企业的压力其实是挺大的。如果全国有500万户这个中小微企业受到影响，然后每一个企业它这个损失的资本金好比说是10万元，其实这个数呢也是挺大的。第三个呢，我觉得是对员工的影响也比较大。如果就前面说的那个中小微企业有500万户受到影响，每一家企业如果少雇2个人，其实失业人口可能就会增加1000万人，我是这么看的，主持人。您提到就是复工有其紧迫性，因为一天不复工，我们的 GDP 的增长会受到很大的影响，经济的增长会受到负面的拖累。但是如何来平衡疫情增长可能带来经济的影响以及复工的紧迫性之间的关系，也就是说这种平衡点从哪里去找？我觉得这个对你主持人提的问题非常好，这个平衡点是个非常关键的问题，也应该引起社会各界的注意，因为一方面是要把疫情防御好，另一方面呢又要把经济搞好，但是这两个是放到一起呢，它实际上谁轻谁重，它就有一个平衡的问题，所以这是个好问题。那具体到我的看法呢，我觉得这个平衡点可能在现在这个阶段还应该是以防疫疫情摆在，就是把这个防疫疫情摆在第一位，经济恢复呢应该是第二位的。然后过了10天20天之后，这个拐点就像您前面说的和几位记者朋友说的那个拐点出现了之后呢，我们可以考虑把经济恢复放在第一位，
防御放在第二位，所以平衡可能还是个观念问题吧。好的，非常感谢文教授。我们再回到武汉的宇明，刚才教授有提到现在防疫是第一位，也许经济增长是第二位，因为防疫是不能再等的。目前我们知道有个方舱医院投入的使用，它收治了大量的确诊的病人，那么对于方舱医院你在实地的考察有什么最新的消息？是的，其实武汉建了很多的方舱医院啊，但我们看到呢，我们今天也去到了武汉这个国际会展中心的方舱医院周边去了解的情况，那么也是采访到了相关负责人。其实他对这个方舱医院的这个方舱医院其实是比较有信心的，其实也回答了一些大家关注的话题啊。其实这个方舱医院武展中心呢已经是满舱收治了1600多名的患者，大家其实比较关心里面，比如说是否交叉感染啊，是否会这个环境很差啊。那么这个问题其实做了解答的，首先它里面收的都是确诊的轻症患者，所以不存在这个再交叉感染的问题。那么另外呢，比如说它的确实官方也坦诚啊，洗手间和这个热水房确实很紧张的，但是呢大家还是比较有序的在排队使用。例如这个武展中心里面呢，舱内呢是有两个洗手间，那么对于1000多人来讲肯定是不够的，但是呢在舱外呢也是设置了上百个流动的洗手间。那么大家就好了问了，这个卫生怎么保障哈？那么其实在舱内呢完全是按照最高级别的医疗的这个卫生的这样的要求去进行的，那么这个厕所呢也是会进行不断的在这个消毒和清洁。那么在舱外的这个流动洗手间呢是5人次使用完使用完每5人次哈就会进行封闭进行这个清洁和消毒。另外呢里面的这个污水，医疗污水包括生活的污水哈，其他的这种污染物它会进行一个集中的消毒处理之后才会进入市政系统，而不会直接进入市政的排污系统。另外呢还有专门设置对雨水，对这个周边的雨水都还是进行用一个高浓度的这个次氯酸钠进行消毒然后再排水这样的一个状态。其实这个医院的条件是在不断的改善，大家也看到其实不断医疗的资源还有医院的条件其实都在向好方面发展。像火神山医院也是今天已经看到收治了800多名的患者了哈，其实也是希望是现在还是未来还是要继续的向好，有更多好消息。好的，谢谢宇明，我们先休息一下，回来再来讨论一下北京应对复工之后疫情控制的措施，待会见。除去疫情最重的地区之外，星期一中国大部分地区迎来复工首日。最新情况我们立刻连线正在北京的霍尔伟。那么北京市在今天也迎来复工的首日，在复工的情况之下，北京市对于疫情的防控有什么最新的举措？好的，科夫，确实现在为了经济发展包括是整体的一个社会运行方面来说的话，复工是一个必须要推进的一个工作了。北京方面的话，为了应对复工之后的一些疫情变化，也采取了一系列的一些措施。第一个大家都比较关注的是关于小区住宅小区的一个管理方面，北京市之前推出了住宅小区封闭管理的10条，是加强了外地返京人员的一个身体状况的监测，尤其是重一些比较疫情比较严重地区返回的一些人员是要进行严格的隔离管理，这方面的工作必须落实。因为北京确实已经出现了一些聚集性的爆发，或者是一些聚集性家庭内聚集出现疫情这样的状况，所以说下一步必须进行严格管理来进一步的防控疫情，这是小区住宅小区的一个管理。另外第二个方面，我们刚才也讲到了，确实在就餐问题上也是一个比较大的问题，在过去包括香港也出现了集体吃火锅而集体感染这种状况，北京方面也是市场监管部门已经出手开始进行一个监管动作。第一个是监管一些有
企业当中有餐厅的这些要加强管理，一个是卫生的管理，另外是一个防疫措施的管理，包括就餐尽量采取盒饭的方式，让员工分散开进行就餐，这是比较倡导的一种方式。同时市场监管部门还要重点关注的是包括已经营业的餐饮企业，希望他们能够把顾客的一些用餐的位置进行相距要拉大一些，来保证一个更加安全的一个距离，来减少疫情的发生。另外还有一些企业是采取了更多的措施，尤其是大家认为流动人口比较多的建筑行业，北京就是比较强硬的要求规定是，如果不能够做到封闭管理的一些建筑企业是无法开工复工的。如果能够做到一些封闭管理，对员工全部进行封闭管理的一些建筑企业是进行点对点的一个运输，加强管理，包括实名制登记，这是必须要推进的工作。这些措施做的唯一目的就是希望北京方面不再出现一些聚集性爆发的一种状况。客服。好了，谢谢伟伟。再来请教文教授，国家层面正在对复工进行严密的监测，那么对于复工观察的指标是什么？啊，对不起，主持人也没听清楚问题啊。对于复工，我们观察的指标有什么？如何来理解？谢谢主持人，听清楚了。是这样，就是这个观察指标，前面记者先生其实也提到了，它叫复工比率，我叫复工率。我觉得可以去看那个复工的这个状态，不光是要看那个复工的时间，好比说全国都差不多是定在2月10号我们复工，但是复工率就会很不一样。复工率指的就是原来是这个，好比说北京有1000万人就业，现在呢可能只有这个100万人过来了，只有10%。我觉得这个复工率这个指标应该是值得关注的。好了，非常感谢文教授，谢谢在北京的伟伟和武汉罗宇明，让我们保护好自己，共同迎接这一场挑战。感谢您收看今晚的凤凰全球连线，我是李科夫，晚安。让我扭过头，决绝地走，擦干泪水，松开了母亲的手，一派同仇，神州在紧要关头，一声大吼，同志们全体都有，请接受我的请命，就为了咱的百姓，就为我姊妹兄弟，就让我按下手印，就为这天下太平，就为这多少生命。